來峴港巴拿山最怕人擠人又迷路，交通如何安排最方便呢？這期攻略直接幫你一次解決，不只教你拍出沒有人的黃金佛手橋，再帶你買高山滑車的優惠票價。肚子餓了怎麼辦？開箱山上的吃到飽餐廳，老實告訴你，到底推不推呢？下山後直擊米其林海鮮餐廳，這絕對是我們在峴港吃到最滿足的一餐。晚上再到美西沙灘看震撼火舞秀。影片的最後準備了巴拿山遊玩路線圖，記得截圖保存哦。我們現在早上要前往巴拿山，配上車程大概要40分鐘左右，是在 KKday 上面訂購包車的服務。會建議大家提前先預定包車的原因是在路上隨機叫計程車或是用 Grab 的話，有可能來的車子的品質參差不齊，這段40分鐘的路程就會做得比較辛苦一點。因為像我們那時候要計程車的時候，有的計程車上面是沒有冷氣的。那想想看，在雲南很熱的天氣，你剛好搭到的車是沒有冷氣，這40分鐘你會很痛苦。在要出發的前一天，司機或是廠商那邊會跟你聯繫，以及早上他也會發當地的計程車司機的車牌號碼給你，讓你 double check 之後你再上車。包含像這次的包車服務，以及我們使用的網絡信卡、票券等等，訂購的鏈接我們都放在影片資訊的下方。那我們搭包車下車之後，我們要再轉乘 shuttle bus 到上面搭纜車的地方。現在是早上大概7點50分左右，因為纜車最早的一般是早上8點開始。早一點上去的好處是，你有機會可以拍到人比較少的佛手橋。巴拿山那邊的天氣變化比較大，早一點來，第一個你可以先拍早上的，因為到下午有可能天氣變化大，下雨或是霧霧的，你就看不到佛手橋了。以及下午的時候，等到團客離開，你又有第二次的機会能再拍一次人比較少的佛手橋，所以早上来有早上来的好處。插播一则最新消息，巴拿山的门票已經升級成3日票了，3天內無限次搭乘纜車，對於山上天氣不穩定的情況來說非常有幫助，可以根據天氣預報彈性調整出發的日期。我把購票鏈接放在影片下方資訊欄。進來之後我們就到這裡搭手扶梯，路上會有寫 Cable Car Station， 就照着路線走。為什麼路上有公雞？那個公雞是可以販售的。2隻公雞迎接我們。我們要去1號站，1號站可以直達佛手橋。這邊有地圖可以拿，不同語言的，也有中文的可以拿。原本我們要直達佛手橋的纜車，但是他今天似乎那個直達的車早上沒有開，所以只有一條路可以走。那我們就只好先順着他的路走。你不知道要怎麼搭去某個地方，其實工作人員都可以問，他會告訴你纜車是在哪個方向。來巴拿山，因為這邊的海拔比較高，記得一定要多帶一件小外套。山上的溫度會比平地還要再降個4、5度左右。以前這裡巴拿山呢，法國人來越南殖民時期發現的地方。越南真的太熱，他們決定找一個避暑勝地，所以決定在巴拿山這邊建他們的度假勝地。那以前的年代沒有像我們現在這麼好，可以搭纜車上來。以前要搭馬車、轎子才能到度假勝地。你知道為什麼這裡會叫做巴拿山嗎？據說法國人來的時候看到這裡山上有很多的香蕉，他們就說哇 banana。當地人聽聽想說他們叫 banana， 就以為這裡叫做巴拿，就變成巴拿山了。我覺得這就是傳言啦，大家聽聽就好。歡迎來到巨人的餐桌啊！對，是傳說中的黃金佛手橋。大家來巴拿山都想拍到這樣的無人場景，但是只要時間抓錯，直接變成大型合照現場。你現在看到的藍天，大霧來的時候，下一秒直接變白牆。拍攝的小技巧：第一，時間；第二，站位；第三，等。對，等很重要。霧會散去，人會移動。記得不要背光拍照，人會變成暗的。像我們早上來的時候，人的臉朝向缆車站的位置，拍起來才是亮的哦。
除了橋上的位置以外，還有2個位置也是拍照的打卡點，我標示在地圖上給大家參考。佛手橋結束，我們要去 Fantasy World 搭 Luge 滑車。它這邊每一區的接駁幾乎都是用纜車，那我現在要去法國村的那一區，山上的關係它很容易起霧。像我剛剛早上來的時候，佛手橋其實原本有一半是霧的，但是過了10幾分鐘之後，的霧就散去了。他们右邊在蓋什麼？看起來像是在蓋飯店。之前那邊沒有那麼多，只有中間這一區，然後左邊這區也一直持續在蓋。過個幾年再來看巴拿山，它的變化應該會更大。前面那個滑車，其實原本它只有一個滑道，但是後來再建了第2條跟第3條，所以巴拿山會一直擴建。佛手橋結束之後，趕快搭纜車上來法國村這區，來到奇幻樂園玩滑車。有什麼好處呢？第一個，趕在9點半之前搭了 Happy Hour 的高山滑車，一個人是7萬塊越南盾。那9點半以後，一個人變成10萬塊越南盾，所以人少，然後又可以省下一點點的費用。好了，我們現在準備去搭路景，現場的服務人員會在前面教導你怎麼樣去快速的剎車，往前推就是加速。啊，它是在軌道上的，哇，其實有點恐懼耶，因為它旁邊是沒有任何保護措施的。但是請看哦，旁邊那個山好漂亮哦，角度超陡的，我的媽呀，一定要這樣搞嗎 ？Smile 哦，中間有拍照的地方，哇哇哇哇哦哦哦，不錯哎，蠻好玩的。哇，現在要斜坡上去了，哇靠，就注意消費者，哦天哪！大家看前面多陡啊，這已經接近90度嘞。這次玩的是新開的第3條滑車。前一次來巴拿山玩的時候，我是玩滑道2。說真的，滑道3更刺激，因為它是新建的滑道，坡度陡度是比之前還要再更陡一點。如果說是小朋友比較害怕的話，可以考慮1號線或是2號線。不是讓小朋友盡情的尖叫。如果說你剛好身上有背包的話，一個滑車是2人座，你可以放在前面的一個座位，它會用安全帶幫你繫住，所以有東西有背包的話也不用擔心。尖叫完之後，當然要來祭五臟廟啦，目標鎖定4季餐廳吃到飽。但是請注意，這間餐廳的路線圖連 Google Map 都不一定救得了你，因為它藏在一棟建築的深處。來，跟着我的鏡頭走，帶你們穿越迷宮去吃大餐。真的以為來到巴黎，或是來到什麼地方宮殿？這我家客廳啊，太誇張了吧！我剛被上面的景嚇到，有沒有？是不是來羅浮宮？我現在提早到餐廳，翻到空無一人。我還沒辦法確定這邊是不是餐廳，這裡我連可以問的人都沒有，所以我們真的迷路了。可是他的指示就是寫這邊啊，上去看一下吧。有他開燈了。可是我解除了什麼謎語迷咒？你等一下進入異世界。10點半拋棄營業，我們現在提早到了。因為我們進場的時候已經先掃臉辨識了，記錄你的臉。進餐廳也只要掃臉辨識就可以進場了。是可以選湯底的哦，各位，紅色的超級辣。巴拿山這邊除了 buffet 之外，也有一些小吃，但是我說真的，小吃的價格你這樣吃下來，我會建議大家不如加一點點的錢來這邊吃自助餐的 buffet。我是連門票跟自助餐的套票是買在一起的，其實加了自助餐只比門票貴一點點。我們最推薦的是粵式料理區以及鐵板區，因為鐵板區那邊有鐵板魷魚、烤鴨、脆皮豬肉。越南料理這區，我們2個最推薦的是蛋煎沾魚露醬，或者是我們剛剛發現一個很特別的吃法，你拿蛋煎再去沾韓式的辣魷魚，包在一起吃更好吃。以及越南料理旁邊還有河粉，絕對不會踩雷。這種遊樂區基本上自助 bar 應該好吃不到哪裡去，但是來這邊有出乎我意料，而且它裡面占地非常廣，所以你不用擔心要來搶座位，而且補菜速度也蠻快的哦。自助料理區有2區是重複的，所以大家不用擔心說東西都拿不到。熟食區以及越南料理區是只有1區大家共用的，建議大家就專攻這2區。另外，我私心覺得生菜沙拉區也不錯，因為生菜沙拉的選項還蠻多的。看看現在中午的時間，非常多的團客
的餐廳人潮變得很多。不過大家真的不用擔心，因為它那一區裡面其實有好幾層的用餐區，場地真的非常的大。肚子吃飽，現在換相機的記憶卡要吃飽啦。為了讓大家不繞路、不鐵腿，我已經幫各位把地圖畫好了，跟着畫面上的這條路線，把夢幻城堡和地標通通收集起來。在影片最後有完整的路線地圖，記得要截圖收藏哦。这邊有趣很安靜的是 Highlands 咖啡。Highlands 有點像是越南版的星巴克。來峴港這幾天網絡速度 OK， 那我們現在來看看在巴拿山上訊號好不好？好，我們隨便來看一個創世小夫妻的影片，隨便點一支影片來看，都很順哦。咖啡喝到一半，突然旁邊嘣一聲，原來是太陽戰士的表演直接開炸啦！你看這個力道，這個頓點是不是氣勢滿分？但是等一下，導播請給他們的鞋子一個特寫，那是高跟鞋嗎？穿着有跟的鞋子表演還這麼穩，我真的是自嘆不如啊！巴拿山不只有戶外表演，室內居然還有5D 電影院，就是椅子會動、可以噴風的那一種，值得花時間去排隊嗎？走，我們去體驗一下。這間餐廳有一個火車站，可以搭地面上的小火車去月亮城堡。哇，完蛋了，現在已經超多遊客了。進來這間餐廳之後，大家直接一直往下走，這邊就有一個車站，搭地面上的小火車去月亮城堡。樓上有自助餐的 buffet， 很多團客在上面吃午餐。現在我們這個時間趕快先去月亮城堡，來這邊等火車。現在這個時間都沒人，大家都還在吃飯中。我們剛好很幸運的來到這裡之後，2分鐘戲院就開演了。看完剛剛那個4D 電影之後，其實我還蠻驚豔的，動畫等級其實不輸迪士尼皮克斯。雖然裡面的配音是英文配音，配上的是越南字幕，不過因為劇情單純，大人小朋友都可以看得懂。因為沒有辦法拍攝，跟大家稍微講一下內容。椅子会隨着劇情起伏變動，會有噴氣霧，突然間會從旁邊一點點噴水，然後聲光效果以及震動的效果，有幾段還蠻刺激的，因為它有追逐的戲碼，會像雲霄飛車一樣。聽到很多人在叫，我想說這個身臨其境，讓大家 enjoy 在當中。小朋友在這邊玩得非常的嗨，劇院可以容納的人數很多，等待時間不用非常的長。那大家來月亮城堡主要是2個項目，第一個就是剛剛的4D 電影，第二個還有個是5D 的類似上海迪士尼的翱翔天際，帶大家上去看一下在哪個位置。進來之後，在這邊排隊，它只有開一個房間，上面有個計時器會顯示等待的時間多久。但是因為它車大概只能容納15到20個人左右，所以如果人多的話就會等得比較久。看完5D 電影，別急着離開哦。走到戶外，迎接我們的是宏偉的月亮城堡，還有這位肌肉猛男。大家可以看到我的左後方有一個像進擊巨人這麼大一尊神像，他叫做阿特拉斯神。相傳呢，他在天界的時候得罪了宙斯，所以宙斯就給他一個天罰，他要把整個天空背起來，所以他才有這個背的動作。不過他這邊已經減刑了，他只要背 hotel 就好，相對的比較輕鬆。今天呢是雲霧繚繞的日子，非常的壯觀。剛剛那個阿特拉斯的故事還沒有結束，宙斯怕阿特拉斯太無聊了，特別派了5隻小貓咪來陪他。各位觀眾評評理，這個貓是不是看起來很詭異？可愛啦！看看這個笑容跟殺人魔一樣。不准說貓咪的壞話。要搭小火車回去原來的地方，再搭纜車回去。因為佛手橋區後面還有一些很漂亮的花園，原本期待是藍天白雲的美麗畫面，結果巴拿山的天氣真的是翻臉比翻書還快啊！外面看起來整個起大霧嘞。現在時間是下午的3:07，哇，出來已經整個是霧了，已經白茫茫一片了耶。
所以山上的變化真的很大，建議大家早點來。你看前面泡泡瑪特已經看不到人了，超霧的。我覺得等一下可能會下雨，我們趕快先下去佛手橋那邊，走吧。在這邊還有一個比較麻煩的情況是，在巴拿山上面，如果雨下得太大，纜車有可能會停駛一段時間，等於是你必須卡在巴拿山上面，那很麻煩嘞。對啊，因為我上次來就曾經等過。哎，這個是不是太冷了？它有一個暖箱可以進去烤暖，哇，好貼心哦。然後累了也可以，其實我們可以花點小錢在這邊補眠呢。個人覺得沒有到想象中那麼冷，因為現在是1月，在市區的時候我還是可以穿短袖的。那在巴拿山上面，我再套一件有一點點厚度的外套就好了，不用到羽絨衣，我覺得是 OK 的。其實我還是有看到很怕冷的人穿了接近貂毛大衣的，還有戴毛帽都。对。这還是要看每個人的耐受度啦。我覺得是不是因為我們台灣人很耐寒？同樣的溫度，我在台北我覺得超冷，19度，我在台北要穿很厚的毛外套，但在這邊不用。然後我們就回來這個纜車下去 Golden Bridge， 我真的覺得起大風了耶。佛手橋那邊應該也是很霧哇！你看現在下去，哇，整個一片白的耶，全部看不到。這樣我也不知道高度是高還是低。史蒂芬金的電影曾經有一個電影的名字叫做《霧》，我終於知道霧裡面是人類最恐懼，就是害怕未知的東西。你看啊，就一條線，其實蠻不錯的了。有2種截然不同的體驗，因為上來的時候是綠意盎然，下來的時候是生死未明。其實我們要下地獄了，是不是？佛手整個完全不見了。因為其實今天天氣預報是好天氣，只是沒想到下午變化這麼大。佛手橋變成奈何橋，就這樣嗎？你不要亂講話。剛剛問了工作人員，這邊雖然暫時停止服務，不過其實還有其他的線可以回去，所以我們就返回去走其他的纜車下山，逃離了白茫茫的大霧，以為可以順利下山。但我真的是太天真了，排隊的時候遇到傳說中的零邊界感大師，講話直接靠在你耳朵旁邊的距離，當下只能雙手合十，深吸一口氣呀。我們現在順利下來了，時間是下午的4點12分。下來之後，天氣很明顯的暖和，簡直是2個不同的世界。這邊天氣是好的，但是上面很霧。臨晚餐還有一點點時間，等於是我們提早下來了，可以先回飯店休息，晚上帶大家去吃龍蝦大餐。等會見。我們現在要回程，司機換人了，所以他不是早上的同一個司機。對，早上司機要離開前，他要先拍張我的照片，然後他剛剛拿我的照片來跟我相認，很好的交接模式。雙手封上這張巴拿山路線圖，是我們這次遊玩的路線。如果有幫助到你，請留言+1讓我知道，未來會繼續幫你安排好旅遊路線。我們現在在 Mock 海鮮了，這裡的人潮真的非常的多，強烈建議大家來的話一定要先定位。我剛剛來的時候，我先跟他報到之後，他說要清理一下我們桌子，大概現場等10到15分鐘，他會叫我們的名字。OK， 現在要帶位。其實剛剛沒有等很久，因為我們有先定位了，好險，不然現場真的要等非常的久。現在我們點完之後啊，因為很多海鮮是稱重的，我們要去樓下現場挑海鮮，然後實際稱重量。這裡最棒的服務啊，就是他會幫你剝蝦，你完全不用自己手動哦。他剝的技術很好哎，跟我們一般剝的有差，因為他連頭啊非常的完整，是有專業訓練過的。他剪的真的很細心哎，連龍蝦邊邊角角的小肉他都會剪出來。然後我們點的這個鯧魚啊，很不錯的是還可以配菜一起吃，他很細心的會把一個根的刺給挑掉。餵公子吃魚，哇！月子包這麼大塊肉，很過癮哎！真的，而且人家服務你那種感覺超尊榮的。完整的螃蟹腳，哇！那螃蟹肉品質真的不一樣哎！每一個海鮮因為是新鮮活跳跳的，所以肉的緊實度都是非常的高。
吃完這間海鮮餐廳真的非常推薦，為什麼？有讓我像在私廚吃飯的感覺，他幫你剝蝦剝蟹，親自餵你吃飯，可以在桌邊欣賞他的桌邊剝蝦跟剝魚的服務，這個是我在台灣目前沒有體驗過的服務，而且我說實在，他這樣子桌邊服務，它的價格我覺得是實惠的。帶爸媽來，或是你自己帶情侶來，這邊是一個讓你可以悠哉吃飯、很典雅吃飯，不用吃得很狼狽的一個很棒的海鮮餐廳。剛好我們這個座位還不錯，在室內有冷氣，所以在那邊吃海鮮非常的舒服。口味的部分，我們剛才點了鹹蛋黃跟大蒜奶油。我自己個人最推鹹蛋黃，沾魚肉、沾蟹肉，吃不膩。因為它的醬給的非常的多，所以你不用每一道都點一樣的口味，你可以點個2道有大蒜奶油或者鹹蛋黃的就好了。我們剩下的醬還有這麼的多，你可以用剩下的醬再去沾其他的飯啊、麵包啊，都是綽綽有餘的。摸摸吃飽的肚子，這頓海鮮大餐太滿足了。轉個彎，旁邊就是美西沙灘。走到美西沙灘這一區，覺得好繁華，好像東南亞的邁阿密哦。因為旁邊都是很高樓的飯店、奢華的酒吧，海風、音樂、燈光，旁邊的沙灘酒吧上演超刺激的火舞秀，廣場舞啊！火舞結束，但是旅程還沒結束哦。下一集潛入五行山，看深山裡的巨大佛像，品嘗越南最經典的越貢咖啡，在高空酒吧享受法式料理，搭上漢江遊船，零距離感受噴火秀的震撼。記得按下訂閱，才不會錯過哦。喜歡這支影片就按下訂閱，開啟小鈴鐺，然後分享給你的朋友。我們是上市小夫妻，下集見。